蒲公英，每年四月底五月初是多伦多地区蒲公英开放的季节。鲜艳的黄花，白色的绒球，之后呢，就是随着微风飘扬，四处散毒。蒲公英是草坪最大的敌人，因为它这个生命力极强，传播力强，扎根深。如果蒲公英不是特别多的话，像这种稀稀拉拉的，去除的办法呢，就是最传统的，用这种大改锥。哎，你看这大号的改锥，我这两个改锥不是干工具活的，而是专门用来这个每年春天这个挖蒲公英的。这个你一下啊，就得插下去半尺深。直接插到这蒲公英的根部，把它挑出来，连根拔出来。因为你不连根拔的话，蒲公英它会再生的。你看这根儿，一旦有了蒲公英，你看周边的草它就不好长了，因为这个蒲公英它扎根深嘛，它把你的水分和养料全吸到它那块去了。另外还有这个专门去蒲公英的神器，这个东西，你就一脚踩下去，它一插就是半尺深。这种东西呢效率高，但是呢它缺点就是一挖就是一个坑，对草坪的伤害呢也很大。如果你的草坪像这种状态了，就是蒲公英和草坪一半一半，那就是前面那两个工具都没有用了，累死你也弄不干净。你就得用一种强力的除草剂，这是浓缩的，这是美国产的。这种除草剂呢，它只对宽叶的草，它只杀宽叶的草，不杀这个草坪。我以前用过，效果非常的好。但是呢，加拿大是不允许用这个强力的除草剂的。可是问题是，加拿大市场上卖这种普通除草剂，你撒上以后根本没用，白扔钱。尽管这样呢，这个强力除草剂，亚马逊有卖的，但是呢，一般我们不建议大家使用，因为它对环境是多少有些损坏的。最后一种办法，那就是换草坪，整个把它挖开，大揭盖之后换成新草坪，这是一种办法。这个草坪去完蒲公英之后呢，基本上就相当于人做了一个大手术，你需要给它补养。所谓的补养呢，就是给它再上一次化肥。这种化肥呢，不是我们通常理解的，就是每年春天上一次，管一年，不是那么理解的。如果你要想让你的草坪这个茁壮的成长啊，差不多就是每四到六周，你就要上一次化肥，但每次不要上太多了，就这样，你看稀稀拉拉一撒就管用。上完化肥呢，你这草啊，撒完雨之后蹭蹭的长。撒完化肥，浇水，因为这化肥呢在水中可以这个迅速的溶解，深入到你这个草坪下面来，影响草坪的这个成长。你看，如果前面这几个工作都做好了，你的这个草坪在一个月之内吧，就变成这样了。而且一旦你的草坪打理好了以后，你维护起来呢非常的省事。就跟咱们家里搞卫生一样，你天天打扫卫生，你就不觉得累。你这个十天半个月来一次，你会非常的辛苦。另外呢，草坪在这个墙角的地方啊，它你怎么保养它也不会好好长，那么你只能就是用这种破鹅卵石的办法，就干脆就不要草坪了。这个你看，这个树下边也是一样，草坪它不好好长。大树下边你可以用这种木屑，既美观呢，你又免去这个打理草坪的一些辛苦。你看这个家里草坪啊，如果处理好了，你看绿油油，自己看着高兴，别人看着也是特别舒服。